欢迎来到黎春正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王一博为什么长着太平洋宽肩？从3句话解析，王一博为什么长着太平洋宽肩？2022岁末2023岁初，寅虎与卯兔交接之际，酷盖说了3句话。第一句，今年大家太难了，我想用一支有深度的现代舞给大家带来希望和温暖，同时也想自我突破。这是2023的跨年晚会上，王一博跳了平生第一支现代舞。面对编舞老师为什么想跳一支现代舞时的回答。第2句和第3句均是在其第一部真正意义上的荧屏大电影《无名》宣传会上回答记者提问时所说。我觉得这种问题没有太大意义，我也不会想说什么，我们也不会见面。这是王一博在面对如果和叶密见面会说什么的提问时的回答。不喜欢我的人可以来看我挨打，这是面对铺天盖地的公检抹黑，王一博如是说。那就让喵猪从这3句话解析王一博为什么长着太平洋宽肩的原因吧。素颜如玉，好衣如雪，赤脚染尘，举手投足间，宛若游龙，翩若惊鸿，像一朵素洁的茉莉花，散发着阳光的味道。这就是王一博给我们呈现的像阳光那样的现代舞观感，如此的积极向上，令人感奋震撼。爱豆出身，街舞大佬的王一博，却去转身跳起更需艺术性、更加专业化的现代舞，这个中的起承转合喵猪不敢妄议，但就从此舞过后，现代舞的专业舞者给出了的评价是令人绝望的天才可见。此次转型之成功，但就在我们欣赏如此悦目动心的唯美一幕，真的像他所期望的，从逆境中生长出希望，从绝地里茁壮出新生，并且惊现于王一博的勇于挑战自我的胆气与豪气的时候，肉眼可见王一博的手流着血，下舞台时瘸着脚，为给阴霾中的国人带去希冀，为自己的未来不设上限，挺身而出，挑战旧我，开创新我，弃掉繁华，赤诚以待。此时的王一博哪里还是所谓的娇滴滴的牛哄哄的明星，而分明是一个为了梦想敢打敢拼的开路者。而当第2句话还未落地，立马被批得体无完肤，其中堪称翘楚的评价是令人绝望的文盲。当喵猪看到这个自以为高端大气上档次的评语时，深刻地理解了东野圭吾在《白夜行》里的名句所指，世上有2样东西不可直视，一是太阳，二是人心，无法直视太阳，因为太刺眼，越是直视，越是刺痛着无法睁开眼睛，不能直视人心，因为人性有很多幽暗面，越是深究，越会看清真相而失望至极，心灰意冷。文盲的标准解释是指不识字并且不会写字的成年人。联合国重新定义新世纪文盲的标准，将文盲分为3类。第一类，不能读书识字的人，这是传统意义上的文盲。第2类，不能识别现代社会符号及地图、曲线图等常用图表的人。第3类，不能使用计算机进行学习、交流和管理的人。仔细对照一下上述解释就可看清，真正的文盲，恰恰是将文盲那顶大帽子咔嚓扣在王一博头上的人，是那些连文盲2字的基本意思都搞不清楚却大言不惭信口雌黄的孩子以为得意的跳梁小丑们。对于王一博的回答，如果一定要加以挞伐，那喵猪即可送上一条罪状，就是王一博太过耿直，耿直到连一点煽情博好感的敷衍都不屑于去做。
但喵猪却宁愿看到如此真实不做作的王一博，自己的嘴只对自己的心负责，不可能实现的所谓穿越，干嘛还要费尽心力的去想象？实话实说，它不香吗？一地鸡毛的生活里，胡言乱语或者谎言懒语，吾等是没看够还是没听够？如能窥见一腔赤诚一派纯净的存在，这该是多么幸运又幸福的事啊！所以，科尔律治有句名言说得好：倘若人不升空成为天使，毫无疑问，他将下沉成为魔鬼。这就是面对真心的王一博和心怀鬼胎者的本质区别，而人性的愈加黑暗，恰恰印证了酷盖的不染尘埃。而对第三句，喵猪只想说，这就是为泰戈尔的名言生活以痛吻我，我却报之以歌，最好的注解，造谣、抹黑、污蔑，这一切给了这位25岁的年轻人多少痛苦和磨难，可他仍旧用美好和积极的心态去面对那些恶意以及不公。积极的人在每一次忧患中都看到一个机会，而消极的人则在每个机会里看到的都是忧患。而王一博恰恰是第一种人。从上面3句话里，不难得出王一博太平洋宽肩的意义，只为责任2字，担起社会赋予的责任，做正能量的引导者，担起自身前进的责任，时刻磨砺自己。梅花的沁香本就源自苦寒，担起纯净心灵的责任，少些俗世糟粕负累，多些真诚纯粹，让自己亦或世界都如水晶般通透无尘，担起散播温暖的责任，活成一颗熠熠生辉的太阳，驱散阴霾，生长美好。践行责任而负重前行，这样的人，如果有幸遇到，请一定珍惜。做有担当的人，行有担当的事，走有担当的路，这就是王一博的挺拔身姿告诉我们的。因为行过寒冬的人，更爱春天的生机，肯于担责的人，必会行稳致远。祝福长着太平洋宽肩的王一博，人生如太平洋般浩瀚无垠，像阳光那样温暖人心。感谢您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请不要忘记点赞、评论和订阅。祝您生活愉快，充满活力。再见。